来自启能中心的儿童在台上又唱又跳，为活动热闹开场。台中市政府社会局最近接受狮子会和行善公的捐助，获得30辆机械轮椅和一部辅具专车。副市长徐忠雄特别出席表示感谢，正式启动，也非常感谢呢来自台中市的中人狮子会以及行善公。现在工作我当今天去15只、30只是300只有够，然后无够，啊，但这是拢一个抛砖引玉，好抛砖引玉，包括一台车、两台车、三台车有够，可能还阁加几啊只。哦，啊，就是这种是抛砖引玉，希望讲我都咱社会各个各界，我都看到这个代志，我都一起来参与。啊，我就想做一挂这个善事啦，做一挂这有意义的代志啦，嘿啦，较弱势人，嘿啦。它是最新型的一种比较能够自己控制的一种轮椅，比较轻便的。狮子会从国外进口了30辆儿童专用的机械轮椅，希望能协助身障者不用仰赖别人，就可以提高自身的行动力。至于行善工，则是考量到不少身障朋友，如果轮椅或是拐杖坏了，就连想要出门维修都有困难，因此捐赠一部箱型车，让辅具中心可以为身障朋友提供交通接送的服务。很多的人都会觉得，那你把东西拿到辅具中心去不就好了吗？可他们真的没有想到，轮椅坏掉以后，他的腿就不能动了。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，让我们把这个资源放到最需要的地方啊，我们觉得值得了。那我们未来会把这些轮椅给谁？当然我们是以经济弱势的为优先，我们优先会配给我们的低收入户的身心障碍朋友，或是中低收入的，或是低收入户就是单亲的这个家长，我们会优先给。社会局强调，辅助工具有可能改变身障朋友的命运，这次有这么多的爱心涌入，不只为弱势家庭带来福音，同时希望能借此发挥抛砖引玉的功效，号召更多团体参与捐赠。记者洪家宏特制报道。